还没有教会，现在是教会用圣餐的一个时刻，为的是纪念主耶稣基督为我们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并且在3天后复活。待会有酒跟饼会传到你的面前，如果你不明白它的意义的话，你可以不要用它，也可以 pass 给下一个人。大家好，我是 Tim， 这是我婚后第一次上台分享。他们希望我是配上。其实呢，结婚之后蛮多一些体会的。其实真的像这次父亲节带老婆回家，真的是完全不一样的，其实有非常大的一个改变。其实我从来没看过我妈妈在家里笑这么开怀，就是很多这些互动也好，真的儿子还是娶得到老婆。其实这些互动看到我妈笑得那么开心，自己当然还是开心的很想要流泪，因为从来家里没有这样的一个风景。甚至是我也从来不晓得我爸这么幽默。小时候他总是非常严肃到我长大，我也不晓得他从哪里他听到佩莎会柔道这件事情。他跟我说佩莎以后听就交给你保护。这一路走来，其实可能这样子的一个家庭的气氛，对很多人而言可能是稀松平常，但对于我而言，其实是非常不容易的。其实这些年的一些努力坚持，也是要回归到当初自己愿意想要学会饶恕这一点。虽然说这一些的改变，真的也因为这些饶恕而出来这么多果效，但也因为这一些事情，我才好好去反省到自己说，那我其实真的有学会饶恕了吗？其实没有我可能只能够对我的家里能够做到这一点，但我回归到我自己生活中，我有办法这样持续去进行这样的一个东西吗？我家里的这些祝福是因为学会饶恕而得到礼物，但我有办法把这样的礼物活在我的现实社会中吗？其实真的这一些回到家的这一切，也是让我一直回想到我第一次回到老主日，就是超燕跟我分享他跟他父亲的一个关系。我就一直以这为目标，甚至受洗时候也跟神承诺说，我要把这样的一个气氛能够带到家里来。真的，我们要离开家里的时候，我爸还主动要我跟佩珊抱抱他。他真的抱一抱之后，那个一抱我爸就哭了，他哭我就赶快去车站，因为我也快哭了。就是男人的难搞的地方。其实真的很多时刻回想起来，我们是不是受洗的时候，年轻门徒的时候，我们去学习像鸽子一样那样学很容易，但是跟蛇一样灵巧非常的难。但慢慢的，其实经历越来越多之后，其实很多时候自己的思考是在于很多一些状况下，像蛇一样灵巧，去面对一些比较消极负面的事情，很多心思是放在这边的。很多时刻慢慢，其实自己跟鸽子驯养的这个特质，慢慢越不见了。其实一直以来，可能我们吞了很多的委屈也好，也受过一些伤害，但慢慢忘记自己原本过去那个火热的一个模样。就好像人家说的学习曲线吧，学习曲线一直到差不多一个成熟的时候，我们人就是慢慢越低。我觉得很容易就陷入这样的一个局面在。其实像在饶恕这一点，其实我根本没有学会，在这几年里面，其实也是这一阵子，也是经过一些弟兄的一些提醒，甚至是也因为家里的这些祝福，我才发现到，其实真的自己根本没有学会这件事。在弟兄这些提醒也好，还有家里这些祝福，我终于亲自体会到，这些爱亲自遮掩到我的过错，因为这些爱，我才有办法去体会到原来自己一直不想要承认自己学不会饶恕这件事情。其实像我们会不会有种经验的是，我们看到身边很熟悉的一些弟兄姐妹也好，或者家人朋友也好，我们会很直觉的就知道说，这个人他有什么毛病，这个人就是有很强烈的不安全感，或者这个人总是玩自己的，他的想法总是很特别到别人觉得很难相处。会不会有很多一些我们直接每个人身上一个 sign 一个 tag 一样？他有一个很特殊的一个毛病我们会想说不用跟他讲了，反正他一直都是这样子，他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会不会这样子一个老我，慢慢的是跟到我们都老了？我觉得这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
我会在想自己说，那会不会我自己的这样子不愿意饶恕，这样子一个容易会积怨在心的一种特质，这样的一个笑在心里是慢慢会一直跟着我，直到我都老了。我是不是一样？我会毛起来的去抓住我的这个不饶恕的这个怨念，或者是我们会不会很认真、很坚持着我们一直的这些不安全感？我们一直认真在自己用自己想法去思考一些事情，抓着不放，非常认真，但其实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会不会反观我们自己也是这样子的？别人也会跟我们说啊，不用管他啦，他就是这个样子，他一直都是这样子，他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很多时候我们觉得别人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那回归到自己，是不是其实自己也不知道一直在坚持什么，但还是毛起来一直做，像自己的这些。自己的这样子一个不饶恕、容易积怨、不解怨的这样子一个个性，真的这一阵子的这些体会，让我去深刻去体会到，其实我根本没有学会饶恕，我只能够用在我的父母身上，我只能够在这个点能够去活出来。但是我回到我的自己生活圈、我的工作、我的社交，我还是过去这样子会积怨在心的一种个性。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门徒很明白罪有哪些，我们能够去避开它。但我觉得真正让我们觉得最痛苦的是，一直以来的一个毛病，其实别人应该也很清楚，甚至我们自己应该也很清楚，一直都在身上，一直都没有去拿掉。可能我们觉得，可能贴个标签，这个人就是很不安全感，这个人他就是非常的特别的一个特立独行，这个人就是特别的不解怨。会不会有很多这些标签在不同人身上？反观自己，其实也都一样，是不是能够回归到去看待自己？其实好像我们真的不明白自己在做什么，就像是耶稣上十字架的时候，旁边人在嬉笑怒骂，刚才我们唱的诗歌一样。但是耶稣说什么？求神啊，请你原谅他们不晓得自己在做什么。神亲自为我们背了我们的罪上十字架，而我们自己是不是很多时刻？就像他身边这个人一样，我们一直在，我们的旁边这个人都已经钉十字架，他还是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他还是依旧这样子老我在嬉笑怒骂。我们是不是也会这样子，在我们门徒很多一些细节上，就这样一直走下去？这些东西可能不至于像罪这么样严重，但是它却让我们一直都是非常不舒服的。从来都没有开心过，只要一想到，或者是他又来的时候，就是不快乐。我觉得真的这些体会让我去明白到，像希伯来书说的，所以我们务必竭力进入那安息，免得有人学那不信从的样子跌倒。我觉得以前的我会以为竭力进入安息是要去努力学习很多事情，一直去做。当我到了家里的这些体会之后，我发现其实我单是一件自己的毛病要改好就非常难了，就真的已经是竭力了。是不是这是让我最不能够安息的一个软弱？我是不是应该要更加 focus 去看待它，而不是说做很多的事情，很多的 focus， 很多的一些操练，很多的一些活动等等也好，其实这不是竭力。我光是一个让自己很难过的一个毛病，就这么的难搞。其实竭力要进入安息，我真的深深去体会到，是面对自己最深刻的这个软弱在，因为它才是真正每一天让我觉得不舒服的。其实真的，我觉得门徒一人一直以来的生命要不断去做改变，而我们这些改变是为了要干嘛？其实做这么多改变，其实为了要让我们自己爱神的心是不会变的。其实每次回去看到自己的父亲，家里这些进展跟努力，慢慢的也会刚好一阵子回归到去思考到他自己真的有一直在成长跟改变。当初那个感动，我再自己回去检索一次，其实每一次体会都非常的多。所以说真的也去体会到，耶稣为我们的罪去钉死在十字架上，那我们真的也能够去好好看待自己这么深刻的一个软弱，竭力让自己进入安息。然后让我们去为这个圣餐时间一起去低头做一个祷告。阿们，亲爱的神啊，我们都是罪人，我们都有身上有一些罪性在，一些软弱在。
很多时刻我们很认真、很坚持、很想要紧抓的一些东西不放，但是其实我们很多时刻我们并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但就这样一错再错下去，而且这些老毛病、这些小小的一些过犯，一直持续，总是让我们觉得非常不舒服、非常不开心。主啊，真的求你在我们每一个门徒在每个阶段赐我们悟性，能够让我们去体会到的更多，能够亲自的去体会到，其实真的在教会里面学习着用神的爱去遮掩掉我们一切的过错，能够让我们在这中间能够得到一个释放，终于能够明白了神，你让我们学习安息是怎么一回事。求主啊，真的让这些我们学习安息这些时刻，能够更加直接体会到你更多，而不是总是还是很多的一些紧张，很多的一些担忧，还是放不下，没办法完全交到你的眼前、你的手、你的面前。求主真的能去祝福我们每一个门徒，在时时刻刻，真的这些不舒服的时刻，能够透过这样实教的一个信念，能够去帮助自己，然后跨越这些过去的一些老我，能够真的从这些东西能够去得到一个释放。当然，这一切一定是非常不容易的，但我们相信这一切一定是能够蒙你所悦纳。很感谢你听上祷告，是奉你的爱子耶稣基督是圣名去向你所祈求的，对不对？